我们人应该怎么样把自己的概念修正，因为我们现在活在这个世界上，人人都为欲望所求所害，人人都觉得我需要更多，所以人人都不能容忍别人，每一个人都害怕这个灾难那个灾难降临到自己身上，所以这些都是概念性的问题。怎么样修心来纠正这些，就是靠的自己的心。因为我们过去做错很多事情，因为我们的过失、过去和过错，所以让我们在人间的行为变得只为自己不为别人，我们的欲望会很差，我们的道德会沦丧，我们对这个世界的一切已经慢慢的不知所措了。所以怎么样能够把自己的概念纠正过来，那么就要用佛的概念来让自己心改变。我们说做一天佛，你就是合佛合道，也就是说你今天像菩萨一样活一天，你就和菩萨合在一起了。台长告诉大家，我们学佛当中怎么样让自己的概念能够转变，最主要的还是意识的转变，而且对人间的一些看法要把它转变过来。我们经常说人间的一切你好像一定要求道，实际上它只是一个感觉上的求道。想一想我们年轻的时候需要这个需要那个，我们求到了多少，有一些我们都求到的东西，现在想一想还有吗？当我们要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我们想一想我们现在所求的东西能带走吗？所以所有求即属虚妄啊。所以菩萨早就告诉我们，人间的一切所求即属虚妄，它本身就是一种概念性的东西。想一想我们年轻的时候求了这个求了那个，现在我们需要的不是这些了，因为随着年龄的改变，我们概念里意念里都开始出现变化。就像我们小时候天天跟爸爸妈妈说，爸爸妈妈我们要照顾你们一辈子，我们不会永远不会离开爸爸妈妈。现在很多孩子爸爸妈妈还活着，他已经要离开了，这就是不同的时期有不同的概念。所以一个人要懂得我们应该怎么样来相应来转变自己的概念，所以要懂得怎么样来和菩萨相应，你就能改变自己的概念。想一想菩萨给了我们什么，菩萨给了我们自己拥有本来就应该得到的智慧。菩萨让我们明白人活在世界上一切如梦幻泡影，一切应如是观啊，所有的一切都是你的心在造作。所以我们在人间所做的一切，今天有明天没有，昨天我们还在痛苦，今天我们已经不痛苦了。我们今天不痛苦，但是并不代表我们几个月之后会不痛苦。所以真正学佛懂得这一切人间都是假的，
是空的，就像一个气泡一样，什么名啊利啊，一切都是虚无缥缈的。我们过去有过名，我们有过利，我们现在把过去的名利再拿出来看一看，在哪里呢？我们小时候在学校里做什么少先队大队长，现在你还有这个大队长吗？所以一切都不要去把它记在心中，一切基础虚妄，都是空的，要看破，要看穿，要懂得我们到人间来就是来还债，我们到人间来很难去除烦恼，所以我们怎么样能够在这个人间让自己能够变得更好，所以我们需要懂得和理解的就是我们应该继续做我们应该做的事情，那就是用我们本性当中的慈悲和善良来让自己命运无漏，实际上就叫宿命无漏，也就是说我们自己怎么样把人间的每一件事情都做得比较圆满。大家都知道啊，在宿命通当中讲的就是你能预知过去和未来，那么我们想一想，明明知道自己思想永远不会集中啊，那就说明我们的心根本不知道在做什么，我们怎么样能够预知过去和未来呢？所以当我们预知过去和未来的时候，实际上我们真的就是修成了。所以台长告诉你们，我们所讲的一切就是让你们要看到这个世界上没有究竟的事情，没有圆满的事情，那么学佛人就可以达到究竟圆满。这个究竟圆满也不是说在人间能够达到的，而是你身体虽然在人间，但是你的境界已经超出了人间的一切。所以台长希望你们自己要懂得，我们条条大路通罗马，我们很多的高僧大德他们到人间来都是来救人，都是让我们来改变这些观念，就犹如医生，中医西医外科内科每一个科都是希望帮助大家，所以我们要多听别人的。如果你自己心中已经长存的偏见，你就很难听进别人的意见，所以当你不肯接受别人意见的时候，你一定听不见好的意见。所以希望大家一定要懂得在人间要用智慧来转变自己对人间的看法和概念，人必须要懂得这些，我们不能稀里糊涂的过日子，我们要懂得怎么样活，我们要懂得到了人间我们又要到哪里去，所以要好好的修行，修心要向内修，就是调整自己的发心，调整自己的对人间看法和概念，懂得这个世界没有长久的永久的，
东西。只有好好的放下解脱，才会真正的让你接触到佛的本根本源。所以我们每一个人活在世界上，因为心里都想着自己的利益，我们心里不纯洁，就算跪下来磕头，那也只是你们自己的体法体或者影子，而不是从自身本性中真正的实体，所以称之为相似佛法。也就是说，你看上去好像在学佛学法，好像在念经，好像在拜佛，实际上你并没有往心里面修。所以这叫相似，相似佛法，因为不是真的，是很像。所以学佛没有什么道理可以讲，只有真心学佛，不真心学佛那就是假的。所以学佛的动机要清净纯洁，我今天很干净，我就要好好的拜观音。所以学佛人对学佛这件事的本身就要非常的认真，因为只有认真学佛学法，而不是把它当成一般的知识和资讯来吸收，你才能深刻的理解佛法的本意啊。